今天爬来屋顶干活，这个收纳妹太阳能有问题。上次呢，亲戚来我家冲凉，那时候是下雨天，他就讲有一种触电的感觉，哇，妈呀！我就觉得应该是这里有问题，所以马上把电源关掉。然后呢，今天就上来检查一下，我是估计是那个发热棒坏了。这个是它的加热，就是说没有太阳的时候，这个发热棒会加热给这个水。我是估计这个坏的。这个是它的温度表，你看这些是如果有电是一直开着，如果是它的温度降到比如说30，这个就会打开供电给这个加热棒。你看现在这个都坏掉，所以这个导致它漏电，就看到可能就漏电，所以整个水都有电，这个是很危险。所以那时当下就立刻把它关掉，暂时不要用。这个是温度表，这个就是加热棒，所以今天要把它换掉。东西也买来了，工具也有，等下就先放水，放到完，然后打开这个，看看里面什么状况。这个整套是要换的，这就是加热棒，顺便把它清洗一下，因为这整8年了，里面都没有放过水，估计有很多污垢，等下放那个里去。自己来，这个问了，他们说如果要换，这样的工钱要800块。我买了工具，还有那个意大利进口的加热棒，总共花了280块。今天反正得动，自己动手把它换掉。好吧，干活8年了，所以要上来呢，看到这些胶，你看全部裂开，这样有胶，然后把这个镜子擦拭看，太阳能小准备。现在水应该放差不多了，这个板也洗好了。现在呢，就是放这个进去，看到吗？这个套筒特别为这个定做的，套下去，应该是85磅，然后呢，这把它套下去，放起来，再用这个，把它转动，一紧，一点。掰，它就掉下来，那开了，现在已经打开了，有那个穿洞的，我的妈呀，难怪会触电啊！你看这些已经爆开了，这个全部有电了，已经爆开了，哇，好像没有被电死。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！买了这个进口单，等了3个礼拜，这是坏的。现在呢，全新的放了那个密封垫。还放了一个50577的胶水，把它装进去，这样子。看看眼睛，现在用套筒了，太好了。最后再拧一下，接下来就是接线，还没有用的，对，这个保护线的都太短了，毕竟这个线长期日晒雨淋。我买了一个新的加长的把它保护，要不然硬化或者破掉也是很危险的，这样进行保护起来。现在呢种好了，水也开了，没有漏水，把它涂到完。然后还有呢，无人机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很热嘛，可以吹风，看到吗？吹风，哇，2块多了，这个不错，差不多好了，胶打完就收工开店，然后调的温度，大功告成。
好了，结束了。下雨天可以冲热水了。